他会问我们说，哎，你的这个路径啊，你的工作区会放在哪里？那基本上我上礼拜讲过，这个所谓工作区呢，就是你将来哈要放你的那个城市的地方哈。那基本上呢，这边我们可以放在低碟或者你的随身碟里面。那这里我把它改一下啊，比如说我今天我们从头，我把这个改成今天的日期啊，比如说这个假设我今天建立一个工作区，那我的习惯是很注意后面加上一个纪念日期啊，比如说今天是10月2号啊10月3号哈，我就10032确定。那将来在低碟底下就会有个目录啊，这个目录里面呢就是我们将来放的专案，好，按确定之后的话哈。那再稍微等一下，它会把环境载入进来。那载入之后的话，今天哈，我们就要开始做一个简单的设计。那这个设计的话呢，第一个就是说呢，我们先要把那个模拟器先把它打开。那打开之后，设计完之后啊，就可以把这个 app 放在模拟器里面显示出来。啊，当然你也可以用自己的手机啦，手机插上去，然后需要一个 USB 的那个线，然后插上去之后的话。它会自动抓到那个驱动程式哈，那如果没有驱动，如果没有抓到的话，你可能要去，比如说你 HTC 的手机，你要到 HTC 网站去下载相关的驱动程式，那这样的话呢哈，你就可以把这个我们设计好的 app 呢哈，把它这个执行到手机里面去，啊特别注意哈，启动之后的话有几个地方要特别注意的哈，就是在上面一个 Eclipse 啊，上面有两个小绿人，好有没有两个小按钮？那这两个小按钮稍微介绍一下啊，第一个有没有？它有点像一只手机的形状，这个就是模拟器的设置，啊，第二个是有一个下载，我们一个箭头，实际上就是下载，下载怎么下载那个 SDK 的版本？那主要有这两个按钮啊。那我们第一个一定要先把那个模拟器给建置起来。那刚启动的时候，也许你点它，哎，它发现说它有个什么了，location of Android SDK 哈，什么呢？Have not been setting in 这个preference，就是说呢，我们这边有一个路径啊。假设我们重新再设置好工作区的话，那 Android SDK 的那个 location，它的位置哈，就必须要重新设置。所以如果说呢，你将来呢，哎，按下去之后跳出这个讯息的话，你记得就是在那个视窗里面的喜好设定，啊，喜好设定里面呢，再找到那个 Enjoy 哈，这边呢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它也许是空的。那这个所谓空的，就是说呢，这里面哈，你这个位置还没有给它，它不知道说你的 Android SDK 在哪里，所以你就把它稍微设置一下。那我上礼拜有讲，就是说呢，我们可以把那个 Eclipse 放在 Android SDK 里面啊，所以呢，我就直接找到，像我是放在我的低碟底下，好，那低碟底下呢，哈，我这边有一个 Eclipse，我是放这个版本哈。然后里面的话就会有一个 Android SDK 的一个目录了哈。如果上礼拜利用上礼拜做出来的环境呢，我是把那个 Android SDK 放在这底下，那你就把它指向给它，就可以按一个确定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找到我们 SDK 的路径。再按套用之后的话，应该会显示出你现在这个 SDK 里面的版本。那比如说我这个 SDK 里面呢，我有下载，曾经下载了几个版本哈。包含2.33啊，跟4.1等等的，那这个版本当然你可以借由这个哈，这些版本怎么出来的？基本上呢是借由这个按钮里面呢去做下载的，它下载完毕就会放在这里了哈，所以这边要稍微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我们就完成了环境的设定。那再来的话，再点击它一下啊，你会发现它这个时候呢，AVD Manager 哈，这个叫 AVD 的 Man，这个 AVD Manager。主要是管理模拟器的这一个画面才会出现啊，如果没有出现的话，记得我刚刚特别强调，就是从视窗小设定里面的 Enjoy 里面去设定好，确定就可以了哈。那再来把它点齐。那这边的话呢，预设我就把它先删除好了哈，重新再设置一下。基本上呢，这个 AVD Manager 里面应该是空的，那你可以 New 一个，比如说我们上礼拜讲的，我们可以先从2.33的版本先试用哈。因为四点几的版本比较新哈，问题也比较多一些些，我们可以先从2.33来做。那给它一个名称，然后 target 给2.33之后哈，那其他的话呢，这个底下其他基本上不用设定了。我的习惯是把画面稍微放小一点的话，用 HVGA 好了哈，按一个 create AVD，
那这边就会有一个这个模拟器产生了。那我们按一个 start 之后的话呢，这个 launch 哈，它就会把这个模拟器呢给启动起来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的那个电脑里面就会有一只模拟的手机出来。那这个模拟的手机主要就是说，我们写完程式之后呢，就可以把程式呢执行到这个手机里面。 那这样的话呢，就不需要说随时要有一只手机插在上面了哈，所以这里我想先把环境先准备好，那后面我们才有办法来进行设计这个 app 的动作哈，所以第一个我想各位先把这个环境哈先准备好哈，那如果没有这个环境的话呢，可以从那个上个礼拜我讲过有个网址，好下载的网址自行去把它download下也可以哈。